前奏一下，歌迷都知道情歌天后梁静茹带着勇气来了。第二天在小巨蛋开唱，梁静茹找来文青女神陈绮贞一起加持。两人同台让歌迷一阵惊艳，实际合体，陈绮贞不止送上《爱的抱抱》，也送上招牌歌曲。却说不出旅行的意义，找到爱的真谛，似乎也给了梁静茹勇气。全场大合唱，暖心再出发。梁静茹第二场演唱会给了歌迷温暖的一晚。当然，记者王振宇、罗旺哲在台北报道。